今天能站在这里讲话并不敢当，我想我等于是一个晚辈啊，在这里。但是因为王校长啊，是我心目中啊最敬佩的一位长者，也是我学习的一个楷模。我追随王校长30多年，我从他那里学到了很多啊，在做人做事，还有在我这个治学方面，我想今天有这个机会啊，倍感荣幸。其实来讲，因为我个人是学教育，一直在中小学、在大学服务，所以我对教育事业啊一直都很关心。我们晓得这个台湾的教育啊，如果来看私立学校啊，对我们台湾教育有很大很大的贡献。当年因为政府财力不足，没有办法办那个公立学校，所以私人办新学啊，对台湾的经济起飞啊有相当大的贡献。王校长当年依然放弃公职，那么投入我们教育的行业办私校，在他是育达高职啊，培养出接近30万的学生，投入到我们的经济活动、劳动市场啊，可以说对我们的经济活动啊有很大的帮助。所以当年有一句话呀，如果这个大楼里面呢没有育达商职的学生，就是这个大楼还没有盖好。那就说我们的业界对育达商职培养出来的学生啊，都可以说都非常的敬佩，而且都换句话说呢，他们在这个都很敬业啊，都很敬业。校长对我们私立学校的贡献呢，在座有我们董事长在，有我们魏董事长在啊，几个私立学校的大佬都在，都很清楚。我们私立学校老师当年没有公保，没有王校长那时候在私立教育协会的努力，让我们的全体老师啊有公保，然后我们私立的学校老师没有退休啊，一直呢，那这样在王校长在他这个在私立学校的理事长任内27年，他带领着私立学校的这些老师这个校长的共同奋斗啊，让政府啊，让我们的私立学校老师啊可以领退休。现在在我们董事长的领导下，2个人现在听说将来还可以有月退啊，可以领月退。所以这个可以说王校长啊，他是一个先驱者，带领着我们私立学校往前冲。这本书叫做《在自己的生命啊做第一》。王校长有很多的第一，我没办法去一一谈谁的关系。我觉得有几个第一啊，可以谈一下。也就是说，王校长啊，可以说是在台湾第一个，也是最早的办私立学校。想想看，民国38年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？政府根本无力顾及到这个新学的问题。王校长依然啊，放弃公职啊，从一个补习班办起。从一个函授学校办起，自己一桌一椅的去收购啊，那么慢慢的办到今天的育达的教育事业集团，拥有全世界10所学校。所以我们说，如果说在自己的生命做第一啊，王校长啊，他办学啊，可以说在他生命中可以说无出其右者。第二个，我觉得王校长的第一啊，他是从幼稚园呐办到大学。我个人学教育，我还没有发现古今中外的教育学者。我们晓得可以从幼稚园办到大学的可能有，但是呢，从幼稚园办到大学而几所大学的，好像在我在阅读教育的这种史当中，好像还没有。王校长在台湾可以说现在有一所大学，就是苗栗商业科技大学啊。那么在大陆上又2所大学。圣道大学跟成功大学，所以换说王校长在他事业当中啊，他给拥有了他的教育王国，来实践他的教育的生命跟理念。那我就常常研究这个问题啊，为什么以王校长的这个经历啊，他能够做这么多的事情？我后来发现啊，其实王校长他秉持一个就是说，他永远的超越自我与时间竞争。我曾经跟随王校长到美国啊，去争取呢，去遴选呢这个老师。我们一般人到了这个美国，第一件事啊，先回旅馆整顿一下。结果王校长一下了旧金山飞机啊，直奔会场啊，就去找老师，就去跟老师座谈，从下午的2点搞到晚上的12点。这让我体会到王校长这种治学办事的精神啊，
他永远呢都是在做自己的第一。所以这个可以说在自己生命中做第一的，我自己所体验到的第二个的案例。第三个案例啊，我们说在台湾做校长啊，可能要做60年，也许有，不过好几个学校啊，我们王校长永远始终如一啊，可以说是在裕达商业职业学校做他的校长，做了60年，这个第一啊，可能是我们台湾的这个教育史上所没有的。他坚持他的本位啊，一做在裕达商业做了60年。王校长为什么不到商业科技大学做校长呢？他觉得裕达高级职业学校培养这个基层的人员呢，是他最得意的地方。其实校长办学的理念很高，我追随他校长。我们专办大学教育，我们有很高的理念。那么校长只有一句话：我怎么让学生过好生活？我怎么让学生有工作？这就是他办学的理念，浅显，但是却意义非常的深刻。我想在这来讲，王校长的第一啊，太多了。生命中的，我举只3个例子啊，来说明他的第一。古人说啊，这个所谓的智仁勇啊，3达德，创办人王校长都具备了。我认为他的智者，他有眼光，他当年看到台湾的这种情况，他毅然的下来办学校，从一个补习班办起。这是一般人如果有个公务员的生活啊，都非常好，很稳定。在那个时候，他居然辞掉这么好的一个工作啊，投入到自己去找桌椅办学校啊，他真是一个智者啊，仁者啊。王校长办学啊，他其实很爱护青年，非常爱护青年朋友。只要青年朋友在这个在生活上有困难了，王校长绝对是资助他们完成学业。在他的这个几年的参政中，很多的博士都是在王校长资助之下完成了博士学位。他是一个仁者、勇者。我们说勇者无惧。要是换到我想我不敢办，这毫无条件，什么都没有。所以啊，王校长既然创立了他自己的教育王国，真是一个勇者。所以今天我这本书，我觉得最大的启示是给我们今天的年轻人。刚刚林总经理也讲到了，今天我们的失业率相当高，很多的大学生啊，说做宅男啊，或者是怎么，就是说不愿意屈就去做一个最基本的工作、最辛苦的工作，而愿意找一份比较待遇好、安逸的工作。但是王校长当年，他就是从一砖一瓦建立起他的教育王国。我想做自己生命的第一啊，这一点啊，可以给我们年轻人啊很大的一个启示。非常感谢今天有这个机会啊，能够啊站到台上啊，对个人呢王校长表示自己一点的浅见。耽误各位时间，祝王校长政风康泰，各位嘉宾啊身体健康。谢谢。